塔台吊臂受强风吹袭，悬在自家屋顶，民众恐慌的心也跟着悬在那里。已经2天了耶！你协助我登记，那我问你，我今天晚上怎么睡觉？打1999没得到妥善回应，建管处却称塔吊防台解除刹车，避免强风吹断是明确之举。强台山头儿还没登陆，北市防台乱象一箩筐。撤出河滨公园的货柜，把人行道通通占据，行走空间只留下小小缝隙。议员痛批，就像另类行人地狱。对于人行的来讲，确实是非常难行走，而且险象环生，相当危险。因为我在人行道没有办法走，就必须要。被踢爆2小时滞留货柜，厂商找吊车撤离。不过台风来袭，连神明都要放台去。士林天德宫地处行水区，就怕台风带来致灾性降雨，宫庙能用升降机升起，条件还得问神明，且北市列路径。不过30号下午，双北还没列入防台措施，可没少。北市提醒再提醒，30号上午9点水门只出不进，下午1点警方准时开单拖吊，5点水门越提到就会全数封闭。新北则是晚上10点，水门周这边的部分道路的红黄线可以来停车，那我们希望还是呼吁市民朋友不要前往观浪跟戏水。提醒市民远离危险地区，毕竟强台山陀儿已经在家门外，各县市要把致灾风险降到最低。TVB 新闻谢荣瑞、李宗泽台北新北采访报道。